啊，各位同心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好，咱秘书长甲我介绍甲伤好去啊。啊，我其实我拢落地啦，逐期拢无毕业，拢爱过来重修。我的名伫遮，我的名改好记啦吼。我若甲你讲，你得做好记的。这三点水吼，因为我是原住民，平埔族。高滨地区的马卡道族，阮高雄市吼，社长长迄阵做市长，有开一条路纪念阮的这个族群，叫做马卡道路。啊，马卡道路啊，马卡道族，我那真好记，伊讲马英九卡在道路上，啊，马卡道吼。啊，阮的语言拢差不多失传，啊，所以。当初清朝的官来，啊，就问伊的随从、地方官讲：“啊，这群人是拢姓啥？”啊，地方官甲讲：“无啦，因若无姓，因个原住民无啥物姓。”啊，阵四姓互阮，啊，这个官员真有学问，伊看阮拢住伫水边、溪边，所以甲阮号姓潘，住伫水边的番。吼、哦，啊，这姓袂歹。下骹有蚕，顶悬发米，吼、哦，啊，顶悬佫一撇，吼、哦，算漂撇了对啦。安尼大家应该会记啊。啊，昨咱个郭牧师吼，我来甲咱介绍，你个手弯起来，变了一条顺个，吼、哦，迄种拼不住个，啊是脚上尾啊边啊，迄个有鼻顺个迄种是吼。啊，过来就是讲双眼皮个，啊就像我这皮肤吼。哦差不多红六分色的安尼，乌无改乌，吼，哎，安尼你就知影讲，其实规个西部平原，住伫平地原住民拢叫做平埔族，啊，咱平埔族嘛有十种呢，吼，像宜兰遐有克马兰族，台北吼金山万里迄边遐有龟伦族，吼啊台北市有一个。凯达格兰族，吼，有一个凯达格兰大道，吼，迄个嘛是咧纪念凯达格兰族。我咱桃园新竹遮有迄个道卡斯族，吼，啊，中部有迄个马布萨，吼，还有迄个帕布拉，啊，上大族个平埔族就是西拉雅族，吼，台南地区个，吼，啊，高滨地区就阮马卡道族，吼。啊、所以咱来认识咱家己，其实咱台湾人85%的人，伊甲抽伊个血，伊甲验伊个 DNA， 内底85%拢总是咱原住民的基因，因汉人还是外口荷兰的基因，还是西班牙的基因，都拢占少数。啊，咱85%原住民的基因，咱来讲，咱是中国人，咱是汉人。这错误，吼啊！比迄个就是讲，你若无顾一个大位，迄拢是平埔族的哈。OK， 好啊啊！这题外话了哈，我来讲我的农场哈。那么，其实农场就是拢咧生产农作物嘛。啊，咱每一个人每一工食三顿，拢会去食着农作物哈，农场所生产出来物件。啊、所以咱来关心，咱食啥物？到底咱食落个物件营养分有无？有没有农药残留？哦，这对咱个身体真重要嘛！哈、哦，所以大家来关心，哈、哦。啊，尤其今卖社会，拢是讲速度，哦啊，为着要生产较紧个、较紧大，拢过度施肥，啊，佮用化学肥，哦，啊、这真济化学个物件。就是人造的，不是天然的哈。那么好好关心咱的农业，因为这跟咱日每一工拢密切的关系。你若无去甲关心，有可能生产者，原来凊彩做做，啊，你就凊彩食食咧，啊，结果大家食拢身体无好，你大病哈。所以即马你看，病拢感觉讲啊，你大家拢无病床安尼。上台先，咱来讲
水跟农业的关系。台湾主要的粮食以前是稻米，好，那么这个叫做水稻，所以水稻就是因为它是水生植物啊，所以很需要用到水的，所有的农业用水用上多，好，台湾用水用上多就是水稻田，好，也可以说你如果没水稻等于没农业，因为阳光、空气、水这三项是我们的生命三大要素。那么我再加一个土地，你如果没土地，我们没办法，所有的动植物都没有立基之地，所以水土保持也很重要。拔草，那以前还没发明除草剂的时候，我爸爸妈妈他们上一代看到杂草就是看到顽修人欲取之去之而后快，因为他们的观念那时候肥料也很贵，他们都想落肥落的都会有杂草给吃，那是以前的观念。那么现在观念不一样，杂草它是一个水土保持均衡的作物，不是作物啦，植物。现在台湾很多农民做事，做事越做越失，得失那个失。像我阿祖迄阵要有十家地，分互阮爸因吼，因兄弟啊，吼，阮公阿兄弟一直分到剩我，着算几分地啊，吼。像我迄阵早期，我想我着学电子个，我拢咧修理一挂音响、电器吼，比如电视做舞台音响，我无可能过去做农，所以着甲卖掉，所以到我即代都无地啊。到尾啊，我阁倒来做农的是，我煞爱甲工租地啦吼。啊，即台湾来讲，啊，如因为以前做农算讲拢算较弱势的民族，生产的物件卖拢入不敷出，所以还阁去甲银行去农的贷款。啊，若还袂起，啊，就卖即块地去还银行，啊，愈卖愈少，所以土地就愈来愈少去。吼，啊，愈做就愈蚀。吼，我希望讲咱以后民政府执政。也当好农民愈做愈得得了哈，不是失，做得卖做失。好啊，这个杂草，即马因为大家拢想啊，都种植袂好，唔爱种，啊，所以国民党政府实施一个叫做休耕政策，啊，你都卖种，啊，你个种几款地被植物，吼，即个景观植物，吼，非洲菊家，吼。第一，我内底做水土保存啊，万一落大雨，袂讲一声大水滴就甲土壤冲刷，啊流去溪，啊流去海去哈。啊，像这是莫拉克风灾了，我翕袂上。这一条一条白白迄种崩塌地，迄一个崩塌地拢几十家哦，哈，因为中风了哈。那么以前无这物件。啊，就是因为咱台湾莫拉克八八风灾迄两三天，咱个一年的雨量差不多落落来。咱台湾的年降雨率是2150mm，啊，迄两三天就落差不多2000mm，啊，所以山顶的土壤含水量伤重，啊，一挂迄个土壤没有办法把持住，遐根。冻袂掉，所以拢帮你哈。OK， 啊，你注意看，那山顶这根吼，这拢差不多三四层老深吼，会当正下深来把土壤做水土保持。啊，但是雨量啊超过量的时，含水量土壤伤侪水，重量伤重，遐根嘛救袂掉，嘛是会滑落吼，而且就是滑落崩塌去啊。啊，山顶吼，以前日本时代日本人来发现讲，哦，台湾有足好个遮块木林落去。啊，日本人最爱徛迄个木头的房子，因为因伫寒带所在，即个木头房子冬暖夏凉，吼，啊，所以对台湾测真个差距。但是因有测，啊，伫即个土台即个宽度才测掉了。边啊，伊个拢种一挂小苗，啊，
李主建后，中国人、中国国民党来了，伊继续找，佮找较济。你因找了，不但无种小苗，继续大。人日本人找的迄，伊会佮发硬啊出来，二代目，甚至找大较济，他们佮找佮发三代目。但是中国人来找无种栽啊，佮挂迄粒土、迄、那个树头挖起来，去做艺术的屏风，做泡茶桌啊。因为附加价值真高，所以因足骨力学的，足骨力找的。啊，所以你看，以前无听咧讲土石流，咱即十几年、二十几年来，不是都听咧土石流。以前我头拄仔咧看讲，阮咧山顶这里吼，山顶爱落头一礼拜雨，水较会落来到阮平地，因为我住伫屏东平原嘛。哦，你看这平，这种平原。啊，阮遮离山林差不多十一公里，啊，离东港的海边嘛差不多十一公里，所以我是中心地带。我虽然常咧看落大雨，山顶拢一条一条白白的是瀑布，即马煞变一条一条诶崩塌地，我查足侪。啊，即马若落雨，差不多五六点钟，山顶的水就弄落来到阮溪里啦。水，以前落一礼拜，迄水出来还佫。有点迄个，敢那小混浊呢？因为以前的水土保持做了足好个，因为咱早期即山顶无乌白开发，所以你个雨水滴落来，有大乔木寻着，过来落落来中乔木、小乔木、灌木，佮地被植物，啊，佮有佮落来有几啊千年累积落来的泥炭土，就是伊啊树啊落来烂去。迄敢若像海绵嘞，所以遐落来阁湿嘞，所以水要出来，阁落爱落一礼拜才会出来，吼、哦。然后因遐物件拢食饱，较会流出来。啊，即嘛毋是五六点钟就弄出来，啊，所以出来最好落。好，台湾敢若看起来敢若水资源足丰富个，啊，但咱不是，若毋是水伤济做水灾，就是伤少咧旱灾。哦，像进前差不多两三个月前，我革命地区差不多两个月无落雨。好、哦，那么以色列是一个沙漠的国家，咱以色列人嘛爱食物件，吼、哦，所以伊嘛爱有一挂迄个农场咧生产农产品出来，互因以色列人食。啊，但因欠水，因65%的水爱靠迄个加利利湖来供应。啊，那么剩的35%要倒来。叫因发明海水淡化技术，吼、哦，把海水淡化了蒸馏，吼、哦，来产生水。那么，因海水淡化技术是全世界上高的，吼、哦。但是因嘛，刚才当提供25%的水，吼、哦，啊，剩咧10%又倒来，吼、哦，因得阁用废水回收，吼、哦，再利用。那么，因用尽量伫拢个。灌溉本来爱用足侪水的，那么因发明这个电脑滴灌系统，哦，你看伊这用一滴一滴滴落这个作物，干那伊的根部食会着水了，边啊就拢大个，啊你若无水，边遐个草啊杂草就发袂出来，吼、哦，所以佫先调喷洒除草剂，先加工，啊这电脑控制讲，啊你这丛植物一工爱食偌济水，电脑会当甲你控制，所以拢袂浪费。OK， 叫做滴灌系统啊。好，咱来看讲粮食兼国家安全。蒋介石迄阵走路来台湾，吼、哦，伊是想要反攻大陆。但是你若反攻大陆爱战争，那么战争第一个，吼、哦，战事未起，吼、哦，粮草爱先行，就是讲你粮草爱有足，你唔靠有资格发动战争。啊，无迄兵啊出去无通啊食，三工大家就软卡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另外一点就是讲，以前蒋介石还佫有定咧，咱迄阵定还听到讲有战备粮、战备粮，咱即马足少人咧讲战备粮啊。啊，啥物话叫做战备粮？就是甲拄啊挂落来米，吼、哦，甲收去仓库，甲下午特别过期、特别歹用，佮佫摕出来食，哦，迄叫做战备粮，吼、哦，迄足讽刺吼，都爱甲新的米甲下午骨、下午要骨啊骨头较。提出来吃，吼、哦！啊，跟国家安全啥关呢？你甲想，
所以中国的历史，哦，三千年的历史，就是一个战乱史。啊，是安怎会战乱？就是哪拢旱灾，吼，啊是水灾，造成农作物欠收，大家就爱抢粮粮食，啊，无通啊食，居民就会变盗匪，啊，盗匪加几军，反政府，把迄个皇帝摁落来，吼，把迄个政权推翻。啊，所以你若无储备足够的粮食，对这个国家安全有真大的威胁。尤其你看看咱即马，咱的粮食自给率敢若32%呢，剩的68%要靠进口。哦，啊，咱边啊，佫拄好有一个罗马国家叫做中国。哦，啊，伊若去配兵，甲咱台湾四周用布水雷甲咱封锁。啊，你若发布封锁，生存我那较现实，伊袂使危险的所在。啊，咱的粮食都无多入来，咱的石油哈，咱的瓦斯拢无多入来，咱民生就出问题。咱差不多冻半年，诶，储备战备粮啦，吃完，咱就南北战争啊，哈。啊，所以咱家己以后，咱的粮食自给率，咱民政府执政啊，我是建议讲，咱起码嘛要有60%，诶，自由的生产的能力，吼，来自给自足了哈，是不都完全自给自足？但是起码60%，咱就有差不多2/3的自我的粮食的供应量。咱平常是一天吃3顿，啊，若战争，咱起码无一天吃2顿，要枵未死哈。啊，真因为做农的吼卖好，所以足侪人甲农地拢租人。哦，像这农地个废耕来种电，用太阳能板发电哈，它去卖予电力公司。啊，这边这布丢也卖好，啊，就乌水窟啦，荷兰去饲泰国虾，吼，啊，饲迄个台湾鲷，吼，迄个南洋巨带啦，吼，啊是迄个草虾，哈，即马无草虾，白虾啊。啊，那么你想讲，啊，这那？话就正讲，啊，战争，啊，要阁开始改落去做布丢啊，后即着要拆只试试嘛，麻烦。啊，即阁电梯的，讲要拆落来接嘛，袂接得，吼。好，啊，你莫看即农地休耕的即个政策吼，即放了棚发电啊，啊发即个乔木发起来，我即乔木咧，台湾的乔木咧大拢足紧的。哦，啊，你那边啊只小乔木阁要发起来。一无免5年就，即个变一个森林啊！哈，啊你若讲战乱开始，你要阁复耕，哇！即若你若无挡着种西些，无用怪手来种地的，无用人工无多，啊到迄个时阵要阁开一笔遐大笔的钱，农民嘛可能开袂起，哈！啊，即政府就还阁一家地一年还头45,000元，还补偿予即个农民。啊，这真讽刺！山顶咧插树啊，平地咧造林，吼、哦，啊，这嘛足讽刺啊！哈、哦，这遮平，无咧生产啥物农作物。好，农业与环保，即卖灌进农法，你若无喷农药，差不多拢无收。啊，真侪人拄开始的初衷是讲，啊，无我卖喷农药，吼、哦，尽量要做有机的，吼、哦，或者是。起码没有农药残留的，但是你呐，你要看这边这色无敢讲，迄就是可能这个无喷药啊。这边喷啊，这个无喷，即喷落是即虫拢飞隔壁去。啊，所以呐做有机的真辛苦，就是讲我无要喷，但是四颗连灯大家拢在喷，遐喷落遐虫拢飞我遮来。遐昆虫拢飞来，啊，就换食到家己的作物拢无法度正常生长，啊，所以啊，过来你来看，因这三个哦，敢那五体铁金刚呢，拢无挂防护罩呢，无挂口罩呢，啊，这因喷直接家己吸入，直接受害者，啊，这若无照农药，你看这用咧拔水啊，开始咧弯落来，迄就是咧拔水啊呢，咧喷药啊。啊，这若无按照迄个安全迄个天数，
来喷油啊，吼，到时有农药残留，采收了，农民咱一般消费者吃到，嘛咱间接受害，吼。好，啊，这农药残留问题真严重，伫台湾，因为咱的农委会，啊，咱和中国国民党来搞了吼，因拢官方文章啦，就是拢做表面工作，抽几项啊，讲有抽检安尼啊，其实大部分拢放任。你敢知？即个蔬果来滴，我想讲较安全的吼，咱以后要买蔬菜，比较安全的有哪一些是比较安全的蔬菜？第一个就是洋葱，吼，恒春那边有生产洋葱，因为洋葱它本身有较特殊的气味，所以蚊虫较不爱去甲食，所以你就较唔免喷药啊，就比较没有农药的问题。第二个就是番薯叶啊，吼，番薯叶啊嘛是算有灵啦，所以虫啊较不爱去食，伊食了伊嘴可能不舒服个款吼。啊，第三个啥，就是迄个红萝卜，哦，因为伊地下根茎的，哦，你若不要被虫食无要紧嘛，咱主要是要下骹的迄个快茎嘛，吼。啊，过来就红红菜。哦，红红菜，啊，过来的蒜苗，啊，蒜苗伊本身嘛就大蒜迄、那个，迄、那个气味，迄糖啊，较不爱食，吼、哦，啊，南瓜，南瓜伊个皮丁，果仁甲丁是立一耳尔，哦，小可变形尔，吼、哦，还无要紧 ，OK， 啊，就来讲，上毒的蔬菜是啥？上毒的就是迄个菜头，迄长的菜头啊，吼、哦，啊，扁豆啊。四季豆即类个啦，因为遐呐，伊一直咧开花结果，啊你每头一礼拜拢啊喷一下药啊，啊所以你啊哪咧喷哪咧慢，啊哪咧喷哪咧哪咧慢，伊一直生产出来嘛，啊你一直咧喷，你上少一礼拜爱喷一下药啊，吼啊所以豆啊类个即款啊真毒，吼、哦，吼花莲豆迄种是，吼迄种都伊一直开花一直过一直熟啊后壁花。遐小苗、小果实一直成熟啊！你无都讲啊，等一批拢慢了较来，无都要别来啊。所以这就靠这个农药残留的问题啊，过来甜椒，吼、哦，因为迄个甜椒也蜘蛛吼、哦，你若钓一款蜘蛛去个，食迄心啊，就起笑就求伊啊。啊，嚣张的都后壁都袂生啊！啊，所以农民都爱不时喷药啊。啊，过来就小黄瓜，吼、哦，小黄瓜呢，足多，啊，伊就是安尼同款，后壁一花一直来嘛，过一直生，哦、啊，所以无多停。简这简单讲到这哈、哦，好，啊，这海蛎啊，吼、哦，这是我一届买海蛎啊，买几啊斤啊，食。我看报纸，拄啊甲砍起来，煞袂记食。到第三天掀开看，一条在烂吼。啊，这感觉计趣味哦。伊若有一条在烂，你无紧甲摕掉吼，伊遐困随会倒位隔壁裂吼。我这是三天就歹去啊吼。啊，但这呢，这外久较歹，同款迄个状况，又我报纸砍着，差不多十天后我甲掀开，哎、欸，拢规丛好好，吼、哦，拢无歹。我就好奇心，哎，啊无你到底是当时较要歹，我就一工一工去观察，过偌久，到三十工阁袂歹呢。夭寿，我讲你看偌毒，迄微生物拢虫拢唔敢挖去食。迄个就是因为这地头有点药啊，吼、哦，迄药不哩啊毒个份，吼、哦，所以百虫不敢侵入，吼、哦。啊，你看安尼。咱要食三工就歹，还是食这三工就歹哦？好，安尼恁爱照讲照遵守哦。等下感觉要爱下三工，若无歹，才开始食。好，来，安尼来看都市跟农村的城乡差距，这是增加所在哦，起个遮水，但是你唔好看走眼啊，这毋是农民咧住的。这拢是都市人，因为咱十几年前开放农地自由买卖，你只要买
两分半地，啊，你甲下两栋，伊规定讲着按买了过户两栋半以后才会当起厝，所以你爱甲下两栋以后，啊，即拢都市人来增加买地，啊，所起的别庄，乡下的度假别墅，因啊放假拜六礼拜，啊，着落来增加，哦，来遮烤肉，来遮佚佗，安尼吼。啊，其实农村嘛是还阁真侪散车，真破败，啊，迄我都无去吧，吼。好来，啊，咱来检讨讲，中华民国国民党伊流亡来台湾，啊，伊用对鬼招，都甲咱台湾人压制得服服帖帖，啊，用这六招。第一，伊有计划。二二八事件，利用二二八事件，把咱台湾的日本政府开五十年所训练出来的台湾精英，差不多三万人，利用二二八事件，有计划按照名册，吼、哦，把遐精英拢抬死 ，OK。啊，遐精英是拢会当做领导人物的，吼、哦，领导抗暴的人。啊，即个首先，蒋经国伊就派伊个特务系统入来台湾，收集各乡镇的地方士绅，吼、哦，诶名册。第二个，搞垮金融与民生经济。因中国人来了，发现哦，台湾真正是宝岛，物产丰富，哦，就甲迄阵日本留落来遮个军事物资，吼、哦，糖、油、米、盐，拢真侪拢要下伫迄个港口诶仓库，啊，啊甲。各乡镇的仓库内底，拢搜刮一空，倒卖吼，上去上海、福州遐倒卖，一部分下因家己的落地啊，吼啊，一半是支援因的国共内战。OK， 哦，所以造成讲，咱台湾四百年来马如饥荒，哦，迄阵真侪人无物件好食，拢食野菜啊，拢食番薯签，哦，像阮。我做囝仔，番薯签嘛，食足济。啊，这个咱迄阵，就是因为一寡物资拢去用退去，吼，所以物价一直波动，到尾啊，关甲，因为中国国民党因真夭寿，因用纸甲咱换咱的实际物件，用纸印钞票，用钞票这纸甲咱换咱的糖油米盐，哦，民间呢，即马开。都日本政府留落来遐个公的物资用了，伊即马开始印钞票甲你换，吼、哦、换民间的物资。啊，所以到尾啊，咱的米一日三次，吼、哦、一道米下早甲下昼甲下暗计数都无同啊。吼、哦、啊，你即个生理人，吼、哦、你佫较好个，伊甲你用4万换一箍，你就变三车。吼、哦、啊，你即个好个人就原来无钱，然后招。对人对你来抗暴啊！哈，啊，过来大地主变作小地主，大地主嘛是地方的士绅的头人，会当化人做去抗暴。但是伊用耕者有其田，哦，三七五减租，把大地主拢变小地主。OK， 啊，就佫无哪里啊！哈，这三个，一个是人才精英，一个是生意人的好业人和商人，哦，啊，过来大地主变小地主，这拢这三个主要的。地方的领导型人物都被消灭了，吼、哦！来，过来，村的那抓不完、抬不完的，用白色恐怖，吼、哦！你若讲话无下伊听，就抓去关，吼、哦！啊，甚至无头路 ，OK， 啊，这种一个白色恐怖，这个拖足久的，甲即马咱每一个人，像恁敢来遮上课，我甲恁佩服，吼、哦！真济人听着讲。伊内底迄个小警种就主动会出来甲你动，去毋知向你来袂，对无？好，所以恁算食好胆药啊来啦吼。后来过来用敌心反转、身份错乱的愚民教育，好，伊甲咱来就甲咱讲，好，咱是台湾人回归祖国，对无？好，啊，咱台湾人啊，又加加讲，尤其咱外去小学个。做一部阿伯是啊，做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，有无？好、哦，啊，即摆咱台湾人煞家己也讲讲，尤其像迄个省议会见到迄个
省议会议长黄朝琴，哦，麦克阿瑟来台湾访问，伊甲讲，我是台湾人，嘛是中国人，啊，即句话煞列入美国官方记录，哦，讲咱是中国人，啊，所以美国嘛是甲咱用作中国人咧对待，哦，所以伫旧金山合约生效了迄天，日本政府跟中华民国政府签一个台北日华合约，哈，伊第十条就讲，甲咱台湾人视同中华民国国民，视同。那你即马甲注意，其实咧视同其实就是不是啦，啊，但是暂时甲你当作是中华民国国民，哈，啊，所以咱来甲咱日本的户籍，咱的日本国籍爱找回来，哦，真就是咱台湾民政府咧做的工作就是安尼，哈。就是主要这是我那一个标，因为真奇怪呢，美国人娶美国人生的囝，绝对是美国人。啊是安怎？阮爸爸妈妈迄阵日本时代，因都拢有日本名，伊都日本人，日本国籍。啊，那生我，我变中华民国国籍，也较奇怪哈。啊，伊就跟咱讲，咱回归祖国了，咱敌性反转，咱本来是战败国呢。啊！伊即马甲咱讲，咱是回归祖国，哦，变战胜国啊！啊，真侪人台湾人短视近利，当然就跳过、挖过中国人。我要来做中国人，做战胜国，吼、哦。迄阵的人心理上来足奇怪，就讲无爱做战败国啦，吼、哦，迄人。啊，这就是我那用裕民教育安尼讲教嘛，吼、哦，教到咱拢变做中国人。好啦，啊，用假民主来选举。你看，国民党掌控所谓党政军的这些媒体，哈、哦，啊，一个东山，哦，啊，咱这电视报纸95%差不多拢国民党的系统掌控掉了，啊，所以，啊，一个用有东山啊，用钱买票，啊，等于讲咱要选举，啊，比如讲咱用走一百公尺的比赛，中国国民党等于已经伫50公尺啊做起跑点。啊，咱陆军呢是什么都没有，安尼硬扛用小猪安尼扛来堪伊选的嘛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这就根本是假民主选举嘛，吼、哦。OK， 好啊，你嘛看这個，奉令以40,000元比一元折成新台币。奉令，哈、哦，干那奉令啊，这行政命令没有法源了、哦，哈、哦。啊，过来，你为新台币。买单跨出讲，中华民国无台湾的主权，因为如果你拿中华民国对台湾有主权，你才不爱发行中华币，既然要换币制，好，伊才不爱换，不爱换做中华币，来个是继续利用新台币，因为你看像美国有美金，英国有英镑，法国有法郎，日本有日元。啊！你中华民国，你无发一个中币，还是中华币？啊，没有啊，表示讲伊无台湾的主权，所以袂当发行中华币在台湾。OK， 好，啊，即摆呢，过来看外物种，哦，即个拢外国物件。啊，你主要看这个番茄，嘛，这番石榴，这个番茄，这个番仔姜。外口来拢番啦吼，啊！这番薯、番薯、番麦啊、番仔花，吼，拢番吼。嘿，啊！这两项救袂少人呢。吼、哦，迄阵战后，迄、那个国民党搜刮所有的物资去中国，欠粮食无米通好食。吼、哦，番薯我食足，番薯签我也食足多。吼、哦、啊，尤其迄有诶拄着迄臭样诶，伊就无啥农药。迄旱季做个草药啊，啊草药嘛爱食，无巴肚枵扁啊。哦，啊个番麦啊，吼，迄阵番麦啊，拢伫田里着挽落来食，巴肚枵着压落来食，免煮啊。哦，迄阵青只着感觉足好食。哦，而且因为迄阵诶一寡电啊、水利设施拢破坏去嘛，吼、哦。一寡摩达啊，迄个迄中国人偷北去卖去，啊所以无水通去铺水。好佳在晋南寒冬，较耐旱的植物，免啥用的水，唔比水稻爱用足侪水。啊，你水稻你要用水，你来用毛搭抽拍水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晋南寒救台湾人救袂少。
那么这个番薯吼，番薯签，我若要食白米，爱啥物时阵，都爱亲戚朋友来相催，和我妈妈都伫迄个番薯签饭店馆，用一挂白米铺伫店馆，啊，底下白米互人客食，啊，我嘛就去食番薯签，啊，当然有落米啊，有几粒啊白米食会得有啦，啊，所以伫四五当前，我朋友送我一个新的品种的迄个番薯仔啊，我种啊，种啊有生快进啦，吼啊，我就甲阮爸讲，爸，我煮番薯饭互你食好唔？吼，伊随口还，哦，冇办，吼，较早食足济呀，迄个阴影了滴咧，吼，啊种啊，我爱食咧吼，啊无我就往那煮，我咧底饭我也是，我头夹两三碗好伊啦，爱嘛食，伊食了，哎呦！哦啊，即马番薯它改甲真好食，啊即马结果隔工伊就骑脚踏车去我的农场，啊你的番薯田伫对我加几田下来种了对吧？因为我会家己要种啊，吼、哦，而且就是接到伊较发现讲哦，即马改良甲足好食，好来，啊就其实吼，甲一个。外来物件拢是荷兰人，迄阵来台湾了引进入来啦吼，像迄个荷兰刀有无？咱有讲有诶讲叫做回镰刀吼，迄其实是荷兰刀哈。OK， 好啊，这个代替个有家日本买这个火车叫做普悠玛号的每年买行驶发动线，都看迄个啥物？哦 ，OK， 好啊，另外。这是加迄个日本买的嘛哈，啊所以这嘛是外来啊，啊所以网友已经甲号一个名叫做红面番鸭，哦，啊这伊个面都红诶，吼，这嘛外来啊，啊你甲想，咱定咧讲，来你怎么看这乌啊？咱拢讲老乌啊有无？迄中国老兵讲，迄老乌啊，其实咱讲唔对。乌啊是咱在地生产的作物，番薯是外来，所以因中国迄老兵爱甲讲，伊咧新番薯，啊咱才是老乌啊，咱讲倒变啊。哦，咱讲乌番薯搞不清楚。哦，其实咱甲形容嘛唔对，因为外来爱甲叫做番，啊所以因是番薯，啊咱是乌啊，咱是老乌啊，咱是在地嘛，咱就贵啊。请你咱的祖先的代理家嘛，哈，这爱改正的了，啊，要改正的改这专姓唔对啊，爱讲专台湾还是专国，哈，专姓的变咱是中国三十五姓的一姓，好这唔对，啊，蛮莫讲迄边个做大陆，因啊大陆啊咱做小岛，啊咱一个输人去啊，好，好不？啊，嘛莫讲外省人，台湾无外省人，台湾敢那有两种人呢？本土的台湾人，剩的拢外国人，安尼较好分啦吼。因中国来，迄因中国人，因外国人啊。好，啊来进入主题哈，来介绍我一挂绿莓花植物甲果树。啊，首先来讲加宝果，啊，这个加宝果因为是。学名拉丁的拉丁文翻译，哈、哦，加宝。啊，在加宝，你讲加宝人记袂起？啊，你若讲讲树葡萄，大概足好记的，长在树上的葡萄。因为一般咱的葡萄是长在葡萄藤顶管，啊，咱这是长在树上的葡萄。哦、啊，你的加宝果，你拉丁若要记，该好记，有做加宝提卡吧，啊，这这长歹记。你若讲食无一块肉，安尼就较好记啊。食无一卡肉，食无一块肉哈。啊，其实有啦有肉啦。你若哎哟，种个大粒，你若种细粒，当然无肉哈。啊，这足好种诶。你若种个几排，啊，伊自然差不多拢发病悬啊，病胖。所以做会当做真好诶行道树哈。啊，这发新叶啊，拢足清脆，吼，哎，足趣味哦。哦，伊即马开始寒人吼，伊差不多一礼拜中间。树叶啊落了吼，或者你看土甲落甲全球啊，啊一礼拜规个水拢新叶就发出来，足翠绿的足水啊！
啊，这是乌头壳乌开的伫盆啊，要上市啊，就去。啊，即马即有一个新的品系哈、啊，这你看伊字，含这这传统，即目前上济的这个品种，字写了吧？哎，这个生起来差不多五块至十块的银角啊，遐大块。但是这个吼、啊、是十块至五十块以上的银角啊，遐大粒。好、啊，啊，这个我种已经种五六冬啊。啊，这一般拢个七八档开生，啊，所以这个呐生，我较一个翕相，拍来好大家看哈、哦。啊，这是树葡萄的花，叶花，叶花嘛是为头部开始开花，开到尾流差不多一撮，新的枝干头一撮未开花啦哈、哦。啊，所以叶花生足高，哇、哦，足芳的。我迄阵我三十年前第一个种，我差不多种三百丛，好、哦、爱、啊、三百丛。奇怪，因唔知安怎通知的，大家拢讲好个，发开做一工一工开啊。迄日早我咧困，啊，待有开始天光，伊个香味就开始飘出来，啊，带种偏芳个呢。啊，尾啊，伊个芳开是差不多玉兰花加桂花的综合体安尼。但是尾啊，芳加安怎？同你，芳加会臭，浓度伤高，煞变臭个。这可能您无多体验呐哈，啊，伊这哈树干砍了把它砍宽，伊脱壳会脱皮，啊，伊这砍了把它是砍科，砍林木拢砍科，或者桃金两科哈，啊，所以迄阵有六间电视台来甲我采访，我甲介绍讲，啊，人咧种菩啊生菜瓜，啊，我种了把它生葡萄，好，啊，这拄啊开始咧变成要当乌啊，好，啊，这当乌好无？啊，这那三代同堂，有含苞，有桂花，有青果，有成熟的。啊、我第一个，我迄阵三百丛种伫庄口，啊，我拜托阮爸爸甲我照顾，讲卖许顶啊，卖许杂草砍死。啊，到头第九年、第十年，我等伊顺。诶，奇怪啊，我想，嘿，奇怪呢，阮兜也无饲羊啊，涂骹来全羊屎。附近也无人饲羊啊，要行较外，啊树上生甲一堆啊，我许生甲生唔知影，安尼生一堆吼。而且另外伊这藤壳，啊伊这树叶你甲挽落来，甲捋捋，你甲片，你要把它味，吼、哦、啊所以我甲迄电视台的人讲讲，啊我咧种，要把它生葡萄，伊弄嘛笑个，哦，啊这是分两段上半。上半部哈，啊、哦，个微电管个翕，个翕来，哦，一个微电管翕来，啊，你注意个看，伊这是微头部，或者土，这土壤嘛，微头部就一直生，生一到尾溜，哦，足好生，啊，不同时期成熟度价格无同口味，绿色变红了，啊，比如下在绿色下晡会变红哦，到明仔变乌，啊乌你甲办，啊比如。拜来你来，我搬落去食。哎、欸，你要把它味较重。拜二换你来，我搬落去食。嗯，伊讲有熟起来味。拜三迄个讲奶子的味，啊，后讲百香果的，哦，啊，后讲山竹哦，介只人讲山竹哦。啊，所以这不同时期成熟有不同时期的口味风味。啊，我上爱食就是哦，即阵寒天，即阵天我还有个性啥哦，爱寒天伊较袂落果。啊！下阵会伫迄个果树上中看看大步去，吼、哦，迄上好食，安尼放开有酒味啊，有迄葡萄酒的味，纯天然酿造的，啊，迄食完来醉呢。啊，所以迄毋是人爱食了，只要嘛爱食，啊，过来鸟鸡也嘛爱食，吼、哦，啊，人嘛爱食，我、啊、这是伊的第二代吼、哦，我迄三十年前种的。囝，佮伊个囝，佮发吼，即只种个尔。啊，即种个奇怪，讲哎，啊，即个个体拢无去。结果我佮发现讲，我有饲即只101种果大麦丁，我拢若要佮饲进前，要佮饲高了进前，我来放出去哦，放西椒。嗯，啊，太以前出去拢两分钟就转来，啊，即个太拢差不多三五分钟才有转来。我就甲跟踪，哦，原来就是拢伊食个，
对，差不多胸部一头高，伊往那大只嘛，对，他胸部肚脐迄个高度了，拢有只去。啊，我一只是高母，叫伊怀孕，哦，啊，我呢有生几只？唔啦，生十六只。生十六只。啊，我今嘛就到底生几只都开始看无，哦，真水啊！我就杀一个半，两个算一只、两只，哎，即马为即门个加倒转，啊，所以我咧煞算半点钟，算袂清楚，好，我即标示上，树葡萄养分足济番。在我屏东老丈会当生七摆，开春一连续生四摆。哦，头拄仔你看伊含苞花啦，啊，小果实啦，啊个成熟，啊后壁过来底过一包放花起来。啊，年底即阵生，那较臃肿的生三摆，左右七摆。啊，正常只要两三摆，一般的啦。好，你若不要过，到两三摆 ，OK。啊，所以你若有不孕症的吼。可能树葡萄试看卖，哎，啊！但我给警告哦，你莫食伤济，莫一概生三个吼、哦。你莫讲一手抱一个，啊，第三个唔知变哪，要用卡啦，还是要叫我给倒片？我无法哩，啊，哦，好。啊，但啊，即摆原住民讲，若生一个补助100万呢，哦，啊，爆死啊呢！啊，我树葡萄好给哦。好啦，咱来看破世界纪录的印度。这个11胞胎的妈妈曝光，生仔了，我你即爿看来，算看卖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仔，生仔一个，生仔一只，啊，唔是啦，生仔一个，好，啊，这有食树葡萄无？我唔知，我无求证，好 ，OK。我来介绍平地樱花，好，伊。因拢三月份开啦，啊，所以我也甲号做三月樱哈。啊，这每一类拢敢那像兰花呢哈。你注意下看，啊，这伫我屏东开的哦。其实我嘛足爱樱花，啊，所以我较早十几年前我嘛捌来那个中华产买买樱花当去种。啊，因为樱花拢爱寒冷所在较会水。啊，我遐足热，啊，寒带植物很不容易越夏。咱以前拢讲越冬，啊，其实呐，寒带植物要去热带，像阮屏东遐，要越夏很困难，啊，所以第一年开一挂，第二年阁开春一半，第三年差不多热死啊，吼，啊，所以好，我种了这我足欢喜，哇，开甲遮水，吼，啊，这种唔着品种，啊，若唔着品种着开倒变，花几蕊啊，啊，树遐一堆。啊，这开始咧开花，就是讲伊特别下掉啊。春天来了，伊是三月份开春了嘛，所以花啊开始咧发啦。OK， 啊，伊那花谢差不多一个月后，规个就安尼青变变，吼、哦。所以迄阵那夏天就会这样遮阴啦，吼、哦。好、哦，袂歹看啦，吼。诶、欸，啊，我这种八冬尔呢，迄若假以时日吼，就会，这是国外，啊，人这种种二三十年的，或者嘛开较足水吼，啊，这若搁我种十年啊，我可能我来开像伊安尼遐旺吼，啊来介绍这个黄金果，黄金果因为伊皮是黄色的，啊表面光滑金细细，所以甲号做黄金果，啊，啊这一丛。伊个妈妈啦吼，已经像电话条遮高啊。三冬前甲统计，一年会当生2500粒，啊，所以你若种一丛，你就食袂完啦，吼、哦，都爱阁分落厝边隔壁。好、哦，伊个果实的外皮吼、哦，你用圆珠笔甲写字，两分钟后伊就氧化，迄字就浮出来，吼、哦，啊会当甲包装起来，含树葡萄包做伙，做小礼物送予男朋友、女朋友。
啊，这大粒果的品种，头拄啊，迄差不多三粒一斤，啊，这一粒就一斤啊。啊，但是这风味较歹，烂烂，较无芳气。OK， 好来，我上来介绍这个全世界上好种的水果，叫做红龙果。好、哦，啊，我种的是红肉。啊，这红龙果吼，第一唔惊风台，风台来伊嘛对咧海海，海了无代志吼。这拢有经过莫拉克风台考验过啊，这就是我种的所在哈。啊，这我朋友种，伊搞买我的仔啊去种，但是我是用草生栽培，好、哦、啊，伊拢甲他话除息了了。其实，那个红龙果吼。伊足好种，第一个耐旱，哈、哦，啊，过来就是讲多产。伫阮屏东一年会当生十一摆，啊，你甲想有啥物水果一年生十一摆？你若讲荔枝一年一届，山药一年一届，哈、哦，对，大部分一年一届嘛，生了就等明年啊嘛。但是每十五天就一盆花，哈、哦，每十五天一次花。啊，这伊拢暗时啊开，暗时啊八点开，到明仔早头八点开始下。哎、啊，这花吼，会当甲挂落来，倒个又有煮蛋花汤，自然康健，因为伊有足丰富的植物性胶质。OK， 好、哦，啊这你甲看吼、哦，红龙果你做吼，这个含苞的花，啊这青的果，这两个差到十五天，啊这成熟的果，这两个差十五天。所以这个慢条，你拄啊咧休喘，我又搁红啊！好，我甲朋友租地，拢伊敲电话甲我讲，哎，潘姐，啊，你个果开始咧闭啊呢，好通来慢啊！最好我免去啦，就等成熟我去慢就对啊呢。啊，剩咧古在伊，好。啊，而且，阮第一个种吼，啊，阮大哥把个种到病。结果为电管开根发落来，安尼你看有好种无？要甲种好是足困难的呢，吼、哦，对不对？安尼嘛一个话呢，啊，这个果吼，因为我拢无咧除药啊，这食着我的红龙果算较幸福，因为我拢无咧除药啊。啊，但是伊嘛有果蝇的叮，啊，我果蝇我着用迄个诱引的迄个性荷尔蒙去甲公的拢掠起来，啊，当然母的我拿来叮。啊，所以店家呢，一堆一堆啊。啊，我的水果吼，我是为六月份开始办开区，我拢维持一斤四十块，到年终。中我不管人外口咧大起大落，不管我拢四十块爱预定，好、哦、爱先登记。啊那，啊，但是伊虽然十五天一摆，伊是一个高峰，比如高峰是一千斤，但是。后一波就差不多六百斤，过来一千斤，过来六百斤拢安尼。啊，所以那迄班较少过的迄波，我可能就要减半供应。比如讲，你搞定一百斤，啊，我可能干来定供应你五十斤安尼吼。啊，那上班来定期的都无分啦吼、哦。那么我无除药啊，你看鸟鼠啊爱食，吼鸟啊爱食，拢会来食嘛吼、哦。啊，我就想讲，食剩的就我的嘛吼、哦。OK。啊，螺蛎嘛爱食呢，这就是许螺蛎吼，伊用腐竹安尼甲你食吼。啊，即马这足歹看，我嘛查伊卖呢。结果有人家甲阮太太反映，讲哇，恁迄种个，这歹看。啊，阮无咧甲反映讲好啦，当然无，逐天拢安尼啦吼。啊，因为只要无食肉内底，我拢会这样卖嘛。我就讲，啊，你等下甲讲啊，讲啊，阮翁要留一撮吼，迄撮要喷药啊，啊，迄一定足水的，迄撮好你食。好，伊说，哦，唔，哎，我不要乖乖，咱因为咱是要食内容物，咱唔是要食外观嘛。啊，多几人吼，你看伊要买菜，拢爱拣没有虫洞的，有无？你若加到一空一起来，伊讲啊，这种了歹，这还蛮种。啊，安尼观念。造成好农民想，哦，你爱食水哦，啊，都遮拢甲厝药厝好，虫拢袂坏，
啊，留一个拢无厝诶，家己要食诶，啊，食诶吼，拢送去台北果菜市场。啊，农民讲，台北人作用诶，我药啊，出较重诶，拢嘛食诶，拢食袂死呢。啊，其实毋是食袂死，迄拢慢慢啊累积累积，到尾啊，着肝歹去，腰子歹去，较来血腰子较来大硬，哦，我来生癌大硬。啊，所以咱消费者爱得病，咱毋好干那买爱食水诶。爱食有营养的，爱食无农药残留的，吼、哦，这较重要。咱唔是要食外观，吼、哦，因为这是消即卖时代消费者导向，有什么样的消费者，就会有什么样的生产者，吼、哦，这点大家注意哈、哦。啊，这又食到体无完肤，但是我该甲感谢因安那，伊是我的农药检验师啊。我这享受哦，伊敢食，我绝对敢食，吼、哦！因为罗哩嘛足敏感的，你若有毒，伊就唔爱甲你食。好，我来阿来介绍罗根梅。这罗根梅伊的好处就种，伊无论啥物时阵啊，开新叶啊拢红的，啊，所以七八月咧出新叶嘛是红的，吼、哦！这七八月出新叶，有无拢红的？所以有朋友带伊个朋友来我个农场参观，伊讲：“哎、欸，彭先生，你个枫叶来七八月咧红，其实这毋是枫叶哈，这叫做罗根梅。啊，伊个结个果哈，像手指头遐大粒呢，嘛是真好食。但是拢红椒就来食去啊。啊，咱人要食吼，红红个是要酸酸涩涩，得等互伊转乌，咱咧食较会好食。但是椒都毋知呐，枵就食，有红就食。来，枫花。”枫林木，啊，这个伊有一个缺点，开足水哈，但是一礼拜了开始下花啊，差不多到第十天就落了了啊，吼。啊，这是我送伊的 ，OK， 好。啊，咱要安怎种？有一个水果诶，三要件，第一就是要有优良的品种，啊，像头拄我咧讲诶花，种唔对就开十分之一尔。哦，啊，十分之九拢熟啊，哦，迄个唔着品种，哈、哦。啊，你讲啥？要安怎看好个品种？你爱先看讲你是要种大粒，啊，量产多，还是安怎？你讲像山啊，你若甲种迄个金黄，金黄拢两三斤，吼、哦。啊，你要甲种个像土山还是得，迄个介困难啦，吼、哦。所以咱若种金黄，凊彩种都拢介大粒。啊，你若你去甲种土山，啊！你讲要叫伊发落像金黄遐大粒，哦，迄足困难嘞，吼、哦！所以精品种就是爱讲，第一个伊个风味，吼、哦，啊，伊个会当做出来的甜度，吼、哦，啊，甲伊个产量，过来施肥管理嘛足重要。你要安怎控制互伊开花，施肥也是一个方式，啊，甲水分的管理，迄、那个树啊，拢咱会当甲欺骗啦，吼、哦。树啊，你得爱予伊有恶劣环境，吼，就用你甲打，去互打，伊就会记住我得用打死啊，所以我爱赶紧开花结果结籽传宗接代。你看像迄个台道的迄个边啊，遐个卡住啦，九重阁无人压水，伫阮屏东遐开甲红泡泡足水。啊，咱种伫咱门口的，咱想着就甲泼一个水，甲压一个水，哦，枝叶非常茂盛，就是袂开花。哦，迄就是环境上好，可以食上好啦哈。啊，以前我会记差不多像二十几年前，迄阵无玉荷包，对不对？以前拢咱拢食乌叶啊呢。玉荷包是二十几年前才开始有嘛。啊，其实这品种伫几啊百年前就有啊呢。啊，是安怎尾也有，就是有人发现，伫阮潮州遐有一个农户种玉荷包，迄台香港敢若。这个枝条出来发的，才开花开到啊生到一堆，尾下伊个发现讲，伊就是迄个一个正金藤，你要个箍，箍到剩一束啦，诶外皮无伤着，剩差不多五分之一的水送下去哩，迄个较大，所以迄个开，所以伊尾下想，伊准用人工的方式，用机啊，甲环科，但是有留一旁。好水会当上，较袂打死嘛。你若百分之百环科，当然电管会打死。伊用安尼控制，哎，
死人几啊年了，所以拢规个园啊拢甲改种愈合包了，哇量产，即马量产了开始卖，啊农改场，唔知影这个步数啊，头爬墙啊你要甲偷看，啊拄啊歹运气又掠着，伊个表面声讲啊我都农改场啦，啊我都研究几啊十年拢研究袂出来，要安怎控制好个开花？结果伊较甲教讲，啊，这都安怎怎？尾啊，较广为宣传，全台湾的玉荷包都一直出来哈，啊，玉荷包都无遐贵啊哈。OK， 啊，所以这就是讲，你要用水分来控制，好啊，用肥料管来管。你若要要开花，你的氮肥爱减少，磷加钾爱较管啊。真侪农民唔知影啥物货合作肥料的三要素。氮、磷、钾，这是农药三要素，吼、哦，就是 NPK。那么，佮有次要的迄、那个肥料，吼、哦，佮有硫、甘、镁，啊，佮来着迄个微量元素。其实，这肥料吼、哦，咱来搭配均衡啦，吼、哦。啊，咱只能卖家己计较，讲家己买来做肥料。你当然你做堆肥可以，但是你还是要蛮有厂牌的肥料商所做出来的肥料。唔好去讲买牛屎肥、鸡屎肥、猪屎肥，哦，迄较唔好啦哈，迄话无经过完全发酵，尤其鸡屎肥，你若无发酵过，你甲买来，你甲乌骨啊，鸡屎肥下落，啊，你甲植物甲种落，土甲盖下，开始发酵发烧，迄丛植物会紧张，互你烧死，啊，你感觉莫名其妙，啊，我对伊遐好，伊才会死我看。哎，就你无了解，讲伊无发酵，伊发烧啊。咱古早本堆是安怎，寒天拢看伊咧青烟，伊就是咧发酵。哦，哎，温度足悬，迄当然遐油的菌袂堪着，拢要烧死嘛，哈。OK， 啊，要开会尽量就是爱最爱甲控制，卖互食伤济，哈。啊，嘛袂使互打死哦，哈。啊，四维管理有个人吼，我看有个农民足趣味的，伊拿规包的肥料。准甲担倒来树啊卡，啊你若甲你要食，你手伸手去食，诶，较有即款想法我想无咧。诶，树啊都固定诶，伊也袂伸手去摕来食，伊都担一包诶，啊，即一年份诶要互你食。哦，迄安尼毋对，爱少量多餐，爱摇开了，佮爱甲压水互伊渗透淡渗透落哈。来，自动灌溉简介哈。啊，这自动灌溉要有定时器的哈。啊，这传统的类比的控制方式，就是用24点钟的泰马哈定时器，你边一家就是喷15分钟，分两家就是喷半点钟。OK， 看你要喷多久在你边。啊，那么有的作物哈，伊食水量较少的，咱就爱个用分流器哈，这个会当为0分钟控制到30分钟。你要喷几分钟，还是你家己调整哈 ？OK， 啊，这个数位式的这微电脑控制器啊，哈，这个是以色列的，好啦，这是美国的厂牌了哈。我真爱介绍人用这组呐，足好用的，农民甲家拢会晓。啊，来控制这一礼拜分哈，你对一工要喷拢会使。好啦，啊，会当分做6个区域，哦，你若有6分地，每一分地甲分一个区域。啊，每一个区你喷的时间无同吼，第一区要喷1分钟，第二区要喷3分钟，哦，第六区要喷30分钟，拢会在个别控制。好啦，啊，一天会当分3次喷，透早喷，中昼卖喷啦吼，啊，要暗啊喷，半暝啊喷，哦，拢会当控制。OK， 我、啊、这所以这只真好用。啊，这个有一个开关，上简单啊，你开的2就是2天喷一次，3就是3天喷一次，5就是5天喷一次。哦，啊，四就是每一工喷，哦，做即只足够控制，足够用的，啊，足够甲农民介绍讲安怎操作，哦，随加拢随下 ，OK。好，啊，这喷头，这是以色列喷头，这我拢用以色列的系统。以色列这个国家因为因的这个水足欠缺的，啊，所以因伫这个自动灌溉方面足先进的，但是。因这拢有申请专利，啊，伊较授权予单个厂商来做，哈、哦，安尼伊
大约即马上等伊啊，伊大约马古伊个票头落，附加价值就出来。啊，咱台湾拢咧赚咧微薄的代工费，啊，石化工厂开到咱遮，污染伫咱台湾。啊，澳洲这个国家嘛是安尼，因伫即个塑胶工程、材料工程这方面，伊嘛做者专利，但是伊不爱带因澳洲生产，伊嘛是落订单互台湾遮生产，污染带恁台湾，啊因澳洲土地遮阔，他都舍不得污染，咱台湾一批啊，咱家己无要保守，咱这个报道呢，咱这个报道真正是报道一年三收，日本就是摕到台湾，咱变日本的粮仓，伊有这个粮仓，伊较敢发动南太平洋战争啦，哦，所以你看咱台湾这个报道进中国来，哦，但你有歪六十七档啊，佫歪袂倒，真正是报道，哦，对不？咱做奴隶一直做回家，哦，所以台湾人家己戆，迄个国民拢来洗脑，啊，拼经济，拼经济，拼经济，啊，拢无想讲，啊，你拼拼迄钱赚来。是寄伫上个口子，拢寄伫中华民国口子呢。伊拢因咧控制啊，吼、哦！啊，人澳洲遐大片的土地，他舍不得污染，啊，咱家己糟蹋家己，吼、哦！你看咱的河川，较早我做囡仔，满世界拢是，较早袂枵死啊。你只要有一个鱼网啊，还是叉机去溪边河，都拢有鱼啊，通食，袂枵死。OK。而、且另外因这我用十几年袂歹。这人因有专利，爱下啥物物件来防辐射哈，诶，紫外线的破坏，所以足有动的哈。OK， 好，啊，这加这改良爱有这工具啦哈。好，啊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简单讲者啦哈。好，啊，即马有发明这叫做石蜡胶膜哈，这个就是日本人发明的石蜡胶膜。石蜡石，发音那有准啊，不会讲石蜡，石蜡胶膜。石蜡胶哦，啊，这个物件就是防水个透气，啊，粘粘性个管，哦，你把迄个材啊接起，甲包起来了，拢卖插伊，伊这个芽点可以突出，哦，啊，你看这接点一束了呢，啊，这就是接迄个一粒一斤的迄个黄金果，哈、哦，啊，简单介绍安尼啦，哈，啊，时间的关系，我先讲到这。感謝各位，大家繼續拍拼，謝謝。謝謝Gary。Gary，休息15分鐘。